外企高管辞职回家带娃，不想让老婆老得那么快，能带娃，会家务，还心疼老婆，有一个这样的老公或老爸，也是件令人羡慕的事情。黄凯曾是一位外企经理，夫妻俩都在深圳，有个七岁女儿。因为没有爷爷奶奶外公外婆的照顾，黄凯和妻子商量后决定从工作了15年的外企辞职回家当起了全职奶爸。面对旁人的不解，黄凯这样解释，他觉得妻子在赚钱这方面的能力较强，而自己比妻子更加有耐心，也更加愿意主动担起照顾孩子和家庭的责任。全职妈妈做什么是全职，爸爸也能做的做家务、带孩子、辅导作业。我想让妈妈不要老得特别快，让她的容颜可以尽量长久地保持下去。这三件令她很抓狂的事，我可以帮她做，听起来是很疼老婆了。身边朋友怎么评价？关于这个问题，黄爸爸的回答是物以类聚，因为基本他身边的朋友不管是不是全职爸爸，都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对孩子的关注度会比较高，而想做一个全职爸爸的想法也得到了自己父母的支持。之前妈妈带女儿的时候，女儿受母亲的影响比较多，现在跟爸爸在一起更能培养孩子的独立性。黄凯这样说到，养女孩子的话，如果按照培养男孩的一些方式去对待他或培养他的话，可能对他未来的成长会更好些。常带女儿参加活动，目前黄凯已经培养女儿练习空手道、游泳等爱好。作为父母，他想给孩子打开尽可能多的窗户，让他去接受不同的事物。网友评论，对于这个全职爸爸的做法，大部分网友很赞同，觉得是个超级好男人。不过也有网友不赞同，觉得男人更应该经济独立，